莹和张丹峰的新瓜来了。有人挖出了2016年4月北美吐槽君微博里的一个投稿，说的是一个女助理与男明星的故事。文章里说，女助理因为自己的同学是男明星团队的工作人员，所以去剧组帮忙当了助理，认识了这位男演员，觉得对方非常 nice， 然后很快两人就那什么了。知道男演员有家室之后，女助理打算走人，没想到男演员还主动再次找她，并且投怀送抱，女助理也情不自禁地做了小三，并爆料男演员和自己老婆没有感情了。因为张丹峰和经纪人鼻淫的事情闹很大，这个故事两年后被挖出，网友发现投稿里的时间、地点、人物很多地方都和张丹峰鼻淫有着惊人的相似之处。比如投稿女生说自己有朋友在剧组，所以她去剧组帮忙认识了 A 男星，这么巧鼻淫也刚好有个朋友，微博名叫美一，真名温馨了，比他先进了张丹峰工作室。投稿里说，当事人事发后回到美国，又是那么巧16年3月张丹峰和碧莹还有碧莹的朋友都在意大利。有网友说，给吐槽君投稿删改一些信息挺正常的，就是为了日后对证的时候让人觉得好像对不上。文章里说，两人是在 A 某杀青的时候发生关系的，地点在浙沪，又是这么巧 ,15 年底到16年张丹峰在我的男神和致青春两个剧组间把戏，就是在上海，又没有觉得很刺激。这一届的网友都是福尔摩斯吗？不过同样作为网友 ,PP 看完后也发现了几个疑点。一，投稿里的女生说因为一些事情在国内待了一个月，也就是说其他时间在美国吧，但实际上碧莹貌似大学四年都在南广学院上学，翻遍他的微博也没找到出国的痕迹，这是他毕业时写的长文，看得出来他那四年都在很正常的上大学。 1.2 按照投稿里的说法，他们发生关系那天是我的男神杀青的时候，也就是16年2月，也是从那之后两人才熟起来的，之前是不熟的状态。但问题是15年12月底碧莹已经在张丹峰工作室了，那时候他和张丹峰的儿子张镐廉也很熟了，时间线是不是有点对不上？所以16年3月他和他同为工作室的朋友还有张丹峰都在意大利工作，好像也说得过去。综上所述，投稿的女助理和 A 男星到底是不是碧莹和张丹峰有待考证，虽然瓜很刺激，但大家还是要冷静点，以免误伤。随手一搜，原来我不是一个人。果然今天一早有记者去求证碧莹，碧莹的回应是没什么回复的呀，又不是我，对于是否会发声明，他说这个看风哥心姐意思吧。不过必须要说，虽然发现的料不一定成立，但网友们那份勇于探索，拿着八倍镜找各种蛛丝马迹，发掘八卦的精神，我个人还是非常服气的。毕竟之前有这么多的大料，不都是网友的火眼金睛发现的吗？你就说说这两天霸占热搜的纪凌尘和阚清子，两人分个手上了不下五次热搜。虽然阚清子说前任没出轨，但吃瓜网友不信这个邪啊，还真的扒到了纪凌尘和超模王毅的一点蛛丝马迹。比如5月5日两人在同一天都发了一条这样的微博，大家纷纷拿起八倍镜检查图片，发现王毅当天穿着白色上衣，袖口宽大。很巧纪凌尘晒出的照片中玻璃上也出现了一个袖口，在技术宅网友把亮度调高后更清楚了，但究竟是不是王毅本人只看图无法证实吧。还有人扒出亲爱的客栈里有一个镜头，纪凌尘在看什么东西，经过网友们的放大放大再放大，呵，天使之路那个让王毅出道的超模选秀综艺出事之后，王毅在采访中说自己和纪凌尘不算熟，但其实他之前多次穿着纪凌尘自创品牌的衣服帮宣传，人家问他广告费多少，王毅说
友情价、无价，眼看网友们没打算放过他们俩。扒的东西越来越多，王爷气得放了狠话，永远不会和纪凌尘在一起。曾经很有名的绿王被绿事件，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当时也是北美吐槽君的一条投稿。投稿人说自己的男友劈腿某18线女艺人，被家里的 iPad 全程直播，故事很长很长，反正大概意思就是投稿的女生被男友劈腿，对象是某18线女艺人，这个女艺人也有男友，她的男友演过一部当年大火的网剧，角色和她本人当时的情况很像。机智的网友们仅仅凭借这几个信息点，健身房18线女演员，男友演过大火网剧，就把这个18线女艺人扒出来了。就在投稿的前几天，这位女艺人晒两位舞图，下面有水印，的确不怎么出名。当时这位女艺人也的确有一位艺人男友，名叫江麒麟，听名字你们可能不熟，但他饰演过的角色你们一定知道，太子妃升职记里的一身绿的赵王啊。当时网友就跑到赵王的微博底下去光光打卡，跟他说你真的被绿了。还好还好，人家现在的女友周琪琪又有气质又漂亮，事实证明这些网友不但吃瓜，还会自己动手，丰衣足食，主委没了，大家就开始自给自足了。有网友的发现引发的娱乐圈大事件太多了，还记得井柏然倪妮为什么会被传分手吗？就因为网友发现两人参加同一个活动，同样从北京飞上海，但没有一起去，活动中更没有一起走红毯，也没有任何交集，晚宴坐在同一桌隔了好几个人，无交流。大家还从倪妮的采访中找证据，当时倪妮说不再沉迷游戏，要学会和自己独处，还非常细心的发现井柏然那段时间带着象征单身的尾戒，这么小的戒指也能被你们看到，视力 5.0 伴你们。结果眼看着一堆石锤摆在那，分手的消息传得沸沸扬扬，双方团队没办法了，只好公布两人分手的消息。还有郑恺和程晓月，两人在2015年公开恋情，也经常秀恩爱，一起参加综艺，甜蜜得不得了。结果去年11月，有眼尖的网友发现程晓月取关郑恺的微博，当时还上了热搜。网友继续扒出更多证据，程晓月的生日是10月19号，当天他转发了贺岁的生日祝福微博，郑恺这边却没有任何动静，还在宣传正在播出的新剧。证据三，程晓月突然剪了短发，种种情况加起来，是的，真的分手了。鹿晗和关晓彤公布恋爱之前有没有预兆呢？有的，早就有网友扒出他们俩同一天的活动，带着同款手表、同款手链、同款帽子，还有同一个背景下的照片，鹿晗的御用作词人给关晓彤录制单曲。结果你们看，你以为这届优秀的网友是只吃瓜不干活的，人家优秀着呢，才不是呢。所以明星朋友们千万不要轻易点燃网友们的那颗熊熊燃烧的八卦之心，后果不堪设想。最后一句，你们是我带过最优秀的一届网友，